着晚评综合报道，60岁好莱坞性感女星莎朗·士东日前被捕捉在海边出没，有年过半百的她身材依旧火辣，她上身穿着印花比基尼，自信秀出美胸。但更吸睛的则是她身旁裸上身的健壮男子。据外媒报道，该名男子是她小19岁的意大利企业家男友安杰洛·波法，两人是相约到海边甜蜜度假，而莎朗·士东还被拍到左手无名指有颗闪亮的钻戒，以此已被小男友套牢，没开三度。莎朗·士东过去有过两段婚姻，育有三名养子，拍了当单亲妈妈。去年接受访问时还说，我只要有小孩就够了。但爱情总是来得出其不意，他和小男友一月在一场纽约活动上公开恩爱，相差近19岁的姐弟恋立刻轰动好莱坞，如今更爆出婚讯，粉丝都替他感到开心。莎朗·士东又穿比基尼晒美胸，勾小19岁男友海边约会放闪，导致影像莎朗·士东左手无名指有颗闪亮的钻戒，疑似已被小男友套牢，导致影像